战神2代都玩过吧？中西炮、大西炮、响中王，咱们一会儿用这些来崩这个狗盆，挑战它的飞行高度，太爽了。OK， 咱们用这4种童年鞭炮来挑战这个电饭锅的起飞高度，直接开始。来，第一个中西炮。 来第2个大西炮，可以，我去！来第3个战神2代来喽！我去！来第4个响中王。 我去！我去！直接飞那个上面去了，跑太远了。